就在这里露营，做个饭吃。这属于山顶上，就是有雾霾。一个小山顶上，看看这里的环境。如果没有雾霾，看着下面挺好看的。这上面非常安静，适合露营。饺子配酒，又吃又有。小桌子摊开，包个饺子，下个饺子吃，非常好。看这环境，人很少这边。